在3月5号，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做的政府工作报告中提到，2016年将启动一批“十三五”规划重大项目，其中包括完成8000亿元以上的铁路投资。在刚刚过去的“十二五”的收官之年，以高速铁路为主骨架的快速铁路网已基本建成，总规模达到了4万公里以上。但是另一方面，中国中铁与中铁建的合并一直未能进展，铁路债务问题一直悬而未决，高铁走出海外的竞争也正在变得越来越激烈。我们也在两会期间采访到了全国人大代表、中国中铁总公司副总工程师王梦素，听听他如何看待中国高铁的新纪元。在今年两会当中您的这个议案依旧是说在强调高铁的建设，发展是硬道理，那么必须通过高铁等等包括说如何更具有可行性的来发展整个的这种高铁建设，这都是您的议案关注的主要的内容。那一方面提到说，比如说中铁和中铁建二者这种合并的问题，它是一个过程，对吗？但是发展又是必须要进行的，所以如何看待这两者之间的这种平衡？现在这个平衡是形式要求必须这样搞了，因为现在你不这样搞，现在咱们现在反腐败，现在发现问题都是这个在投招标中产生的。你也成到给甲方送钱送什么，这个他还搞竞争，什么竞争呢？就是信誉评价，这样的从一个线上一线都20-30个局域线都分得很细。那就那个过来，从那个到哪个局就给这个领导这几个人就给你一点红包，到最后可以说都达到一个人起码得好几万。所以那时候我就给卢部长呢讲，我说你也这样搞你他妈就等于培养那个贪污犯一样。后来都看到这个问题了，所以现在协调线就尽量还是采取这就协商问题。所以现在我们给国外投招标，像铁路、高铁，不投，我们就是3条意见：第一个用我们的技术，第2条用我们的标准，第3个用我们的设备。这3条你要同意，我们就给你修；如果你不同意，你愿意找谁找谁。所以现在也很硬气，不投标了，因为现在没有一个国家能敢跟我们对抗了。要印尼这个当时日本为什么他先去了印尼？印尼呢就是要修这个150公里的连条城市连起来，他当时要的价钱就是6到8年建成，1公里是人民币来这是2亿4。这样呢，我们去了以后就一看才150公里，本来想1年半建成，后来考虑在
国内1年半建成，在国外怕受点影响，所以那个定的是3年建成，给日本要少了1倍，才6年到8年，我们3年建成。第二，它造价我们是1.8，1.8一公里，因为我们在国内现在有桥隧占80%比例情况下，像贵广，被贵州到广州那桥隧占的有隧道占了80%，桥梁占50%左右，加在一起很难修了。这样我们的单价是1.12，咱们在国内是1.2，所以那个定1.8呢是考虑到外国的这运输还有一些问题，所以这样搞的就把工资还有都要考虑，所以这样定了以后也比日本便宜。另外我们给印尼讲，我们马上就开工，不是说那个像日本他还要着急，他现在没有施工力量，他要重新组织。我们说我们上一个处都多了，就可能上半个处。我们是1比10的关系，我继续一个人，你来10个人给我带培养你，带就业问题，所以就业问题也很清楚。日本他就没这想法，我们现在对国外现在都这样，1比10我培养你多少人。但是说到整个央企在海外的这种竞争，中国企业和中国企业的这种竞争是非常激烈，甚至一定程度上讲可以是恶性，对吗？所以您认为，比如中铁建和这个中铁之间的这个合并，它如果不合并的话，是否会影响到高铁在海外的项目，或者是说它还是会促进，如果它合并的话？促进现在你像像泰国吧，当时这2条。后来国家为了不要再叫闹，都是国家出面，然后拿2条，然后中铁1条，中铁建1条，就这样，都是这个现在已经采取注意这个问题，就尽量不让闹，所以采取有时候铁总出来，还有国家铁路局出来去协调，像印尼的时候，实际上是铁总管运输为主，他也叫他出来帮助协调。所以这个往来看，工量很小，才1500公里，干脆就那时候准备给中铁，所以中铁也就开始就是去人，设计院也跟着去定下来就开始了。还是要出面来协调，究竟给谁不给谁，不然就会打成一锅粥。现在国内也在协调，国内像当时像上海，当时的要上海到北京到上海，这条铁路要修了，高铁要修了。那时候你要再去编标再去投标，那肯定不行，而且也互相也很难，因为那标书不是那么好做的，一拖就是半年多，所以当时就开工，就从徐州分界，徐州这边中铁，徐州那边给中铁建，这一分他再跟着段路大小，谁哪个居上，他再运动，所以不投标，所以很快你上海到北京这一段1318公里，3年半。
建成了，所以很快。你要在投标怎么投半年或者是说这一搞，那将来这个投完以后，如果是都是各个局再去参投标，那很复杂，而且会造成新的覆盖。所以这个问题有办法解决吗？或者通过什么样的方式来解决？现在就是从铁路发展的快的出发，就是干到就分配。因为都是国际央企，对吧？你不让谁这不能不吃饭。央企定的是职工不能下岗，不能买断，这就你就再没钱也不能，这个央企企业也不能垮台，所以这样一搞呢，那就基本上分配了。所以一段一段都是一段都100多公里、几百公里的这个一个局，这一分以后大家就干就行了。而这样来干呢，对技术的商机呢，互相这个有很大好处，也看到这种好处了。所以这种残酷斗争啊，现在已经在铁路上，就是不站高。现在提到就是中国高铁哈，在整个国际上，似乎高铁已经一定意义上讲成为了中国的一种名片。名片。但是中国的高铁在海外合作过程当中，它分几个层次哈，一个是这个出口机车，把车给你，要么就是说参与建设，或者就是提供参与融资等等，分几个层次。那目前中国在这些海外项目建设当中，哪个环节或哪个层次是比较多的呢？现在这种的合作程序现在比较少，就是独揽。像俄罗斯当时就谈，就是你把这个从科山到莫斯科700多公里，要么你就给我，给我以后我给你保证给你建成，谁就这样他就答应了。就调查以后，世界的高铁的价钱是平均是最低的价钱是2.4亿，1公里2.4亿人民币。所以他当就这个2.4亿人民币给我们，等于说赚了将近1倍。所以当时就完了，就设计院我们就上了，中铁这个2院上去也很清楚，都是设计费就给你8个亿，勘测你外管，他负责勘测，从安全出发他负责勘测，所以这样那非常好，所以很快也就搞了。所以这个而且我们条件就是用我们的标准，用我们的技术，用我们的装备。它的规矩是11520，我们是14435，这是等于世界的标准规矩，他也同意了。原来他在东北的时候，那时候出去都是15520，所以咱们从莫斯科到北京，到满洲里还要换你的轨呀，还要换那个车子走向，那个很麻烦的，起码耽误1天时间，所以这个他也认可了。所以现在来看，我们就是在外线一般不必合作，除了他像土耳其是哪那是。他干不下去了，干了多少年，他都还是打不通，一个隧道打不通，他就后来我们说用不了1年都打通了，他马上就他的高铁就出来了，他的高铁也是250的小速度很。
个人或者他就带他10个人，带10个给他培养一些技工，所以现在他们有工资也上来了，所以这一搞就在建设方面都给他们经济带动起来了，所以这样搞的还是很好。另外我们抓紧对人才的培养，所以像高级管理人员、铁路管理员现在都搁到北方交大，现在都是200多人，就各个国家的，培养就处局以上的。有个谭长妮啊，那个部长就是交大毕业的，所以他就对中国也就很友好。所以咱们现在就培养对技师一级的，我们在搁到天津铁路职业技术学院，那个是专门以操作为主的，也在培养，现在有200-300人。其实铁路一定意义上讲也是中国的一种战略的资源哈，对，也是友好交大友好的一个很大一个前提。那很显然，高铁在整个的世界上是具有技术上的优势的，这个是毋庸置疑的。但是在价格上的优势，我们的附加值对我们来说，您怎么评估？那我们现在就很低啊，我们价钱比较低，但是路期我们要提起来的，因为现在这个我们跟国内现在压太低了。像南车北车，为什么他都愿意到国外修的？国外修一辆车是2倍的中国价钱，所以他就不惜这样来搞，所以现在这个是一个非常占优势的。现在这个我们把它1公里现在国内现在1公里2个亿，这个价钱准备还要提一下，因为大家要这个干这个第一线工作也很辛苦啊。现在人工1天才40块钱。那现在我们一个人工费在那个地方起码得300，就是一算了1个月就起码得7000到8000，有一些工种在1万。现在打精确打的关键孔的时候，都在那个钱，所以这个钱都是我们都。那现在整个中国高铁的这种建设水平怎么样？这种水平和它的这种效率怎么样？效率很高啊，所以很快。怎么快啊？就现在根本问题是我们现在线路标准，这个线路你高铁你2大嘛，一个是有机车对吧？机车可以跑这个机车应该说早都很容易的，它的这个都国外资料都有，所以机车现在我们达到350公里机车这个原来是有设计图纸就做不出来。后来就那时候花了500亿，07年拿500亿买了500辆德国的车，但你必须把技术给我们，工艺技术、工艺方法的技术要给我们。德国人很讲义气啊，因为那时候日本也来了，法国也来了，想个投标，我们呢不投标，因为工艺德国最好，对吧？那就叫他干，所以人家把他所有的技术，包括3件拼装技术都给我们了。所以那从那以后。那我们这350公里这个机车现在做得很成功，而且在引进小瓦修再创新，之前拿了这个几个中上又改了很多地方。
建成了，所以很快。你要在投标怎么投半年或者是说这一搞，那将来这个投完以后，如果是都是各个局再去参与投标，那很复杂，而且会造成新的覆盖。所以这个问题有办法解决吗？或者通过什么样的方式来解决？现在就是从铁路发展的快的出发，就是感到就分配，因为都是国际央企，对吧？你不让谁这不能不吃饭，央企定的是职工不能下岗，不能买断。这就你就再没钱也不能，这个央企企业也不能垮台，所以这样一搞呢，那就基本上分配了。所以一段一段都是一段都100多公里、几百公里，这个一个局，这一分以后大家就干就行了。而这样的干呢，对技术的上进呢，互相这个有很大好处，也看到这种好处了。所以这种残国斗争啊，现在已经在铁路上。就是不站高。现在提到就是中国高铁哈，在整个国际上，似乎高铁已经一定意义上讲成为了中国的一种名片。名片。但是中国的高铁在海外合作过程当中，它分几个层次哈，一个是这个出口机车，把车给你，要么就是说参与建设，或者就是提供参与融资等等，分几个层次。那目前中国在这些海外项目建设当中，哪个环节或哪个层次是比较多的呢？现在这种的合作程序现在
18呢是考虑到外国的这运输啊，还有一些问题，所以这样搞的就把工资还有都要考虑，所以这样定了以后也比日本便宜。另外，我们给印尼讲，我们马上就开工，不是说那个像日本他还要着急，他现在没有施工力量，他要重新组织。我们这说我们上一个处都多了，就可能上半个处。我们是1比10的关系，我继续娶一个人，你来10个人给我带培养你，带就业问题，所以就业问题也很清楚。日本他就没这想法。我们现在对国外现在都这样，1比10，我培养你多少人。但是说到整个央企在海外的这种竞争，中国企业和中国企业的这种竞争是非常激烈，甚至一定程度上讲可以是恶性，对吗？所以您认为，比如中铁建和这个中铁之间的这个合并，它如果不合并的话，是否会影响到高铁在海外的项目，或者是说它还是会促进，如果它合并的话？促进现在你像泰国吧。当时这2条，后来国家为了不要再叫闹，都是国家出面，然后拿2条，然后中铁1条，中铁建1条，就这样，都是这个现在已经采取注意这个问题，就尽量不让闹，所以采取有时候铁总出来，还有国家铁路局出来去协调，像印尼的时候，实际上是铁总管运输为主。他也叫他出来帮助协调，所以这个往来看，工量很小，才1500公里，干脆就准备给中铁，所以中铁也就开始就是去人，设计院也跟着去定下来就开始了。还是要出面来协调，究竟给谁不给谁，不然就会打成一锅粥。现在国内也在协调，国内像当时像上海，当时的要上海到北京到上海。这条铁路要修了，高铁要修了，那时候你要再去编标再去投标，那肯定不行，而且互相也很难，因为那标书不是那么好做的，一拖就是半年多，所以当时就开工，就从西周分界，西周这边中铁，西周那边给中铁建，这一分他再跟着段数大小，谁哪个居上，他再运动，所以不投标，所以很快你上海到北京这一段1318公里。3年半。在3月5号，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做的政府工作报告中提到，2016年将启动一批“十三五”规划重大项目，其中包括完成8000亿元以上的铁路投资。在刚刚过去的“12·5”的收官之年，以高速铁路为主骨架的快速铁路网已基本建成，总规模达到了4万公里以上。但是另一方面，中国中铁与中铁建的合并一直未能进展，铁路债务问题一直悬而未决，高铁走出海外的竞争也正在变得越来越激烈。我们也在两会期间采访到了全国人大代表、中国中铁总公司副总工程师王梦树，听听他如何看待中国高铁的新纪元。在今年两会当中您的这个议案依旧是说在强调高铁的建设发展是硬道理，那么必须通过高铁等等包括说如何更具有可行性的来发展整个的这种高铁建设，这都是您的议案关注的主要的内容。那一方面提到说，比如说
中铁和中铁建二者这种合并的问题，它是一个过程，对吗？但是发展又是必须要进行的，所以如何看待这两者之间的这种平衡？现在这个平衡是形式要求你必须这样搞了，因为现在你不这样搞，现在咱们现在反腐败，现在发现问题都是这个在投招标中产生的。你要成到给甲方送钱送什么？这个他还搞竞争，什么竞争呢？就是信誉评价，这样的从一个线上一线都20-30个局域线都分得很细，啊，那就那个过来从那个到哪个局就给这个领导这几个人就给你一点红包，到最后可以说都达到一个人起码得好几万。所以那时候我就给卢部长那讲，我说你这样搞啊，你说就等于培养那个贪污犯一样。后来都看到这个问题了，所以现在协调线就尽量还是采取这就协商问题。所以现在我们给国外投招标，像铁路、高铁不投，就我们就是3条意见：第一个用我们的技术，第2条用我们的标准，第3个用我们的设备。这3条你要同意，我们就给你修。如果你不同意，你愿意找谁找谁。所以现在也很硬气，不投标了，因为现在没有一个国家能敢跟我们对抗了。像印尼这个当时日本为什么他先去了印尼？印尼呢就是要修这个150公里的连条城市连起来，他当时要的价钱就是6到8年建成，1公里是人民币来这是2亿4。这样呢，我们去了以后就一看才150公里，本来想1年半建成，后来考虑在
国内1年半建成，在国外怕受点影响，所以那个定的是3年建成，给日本要少了1倍，它6年到8年，我们3年建成。第二，它造价我们是1.8亿公里，因为我们在国内现在有桥隧占80%比例情况下，像贵广。贵州到广州，那桥隧占的有隧道占了80%，桥梁占50%左右，这加在一起很难修了。这样我们的单价是1.12，咱们在国内是1.2，所以那个定1。